你这么一会儿仨违章连续变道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这么开车的吗？骑着线没有转向连续变道，你有毛病。我正常行驶，你有毛病。哎，我正常行驶，你在干嘛呢？那你靠边吧，报警吧。你别走了，你报警吧，你报警吧。怎么开车呢你？我没工夫给你报警。看看啊，这个开车的，从左并到右，从右并到左，然后没有转向，骑着线开。他说他自己开着导航的。你去报警吧，你有时间。